今天又带着赶海神器来赶海了，一个大漏勺在沙里面挖一下，然后带在水里面筛一下，看看有没有货啊。现在的天气逐渐一天一天暖和了，赶海也是到了旺季了，特别舒服啊。哎，有几个蛤蜊，哎呦，还有个小花大蟹呢啊！喜欢大海的留个双击，加个关注哦，谢谢大家。